而在马修飓风横扫过后的海地灾区重建百废待举，结合美国、台湾及海地的慈济赈灾团持续在灾区供应热食，也在赈灾行动中找出问题，评估后续援助方向。大分量香鸡饭填饱灾民的胃，不过保利龙餐盘用一次即丢，制造垃圾带来环境负担，于是志工决定采购永久性餐具，传递环保理念。买这个铁盆，那买这个桶子呢，是希望能够买水。他这里只有卖饮用水，但是却不卖它的容器。除了装水容器，铁盆，海地民众喜欢用它来盛饭菜，而且一天只有吃一餐，餐点分量都偏多。志工特地选购300个口径较大的容器，要转送给灾民。但今天的任务还没有结束。Okay, how much each piece? $400. 有杰若米当地人带路，慈济人到大型五金行询问木头和新板规格，还有价格。志工认真做笔记，因为接下来必须采购大数量送给灾民翻修房屋。直立青很容易卷曲，这种新板规格是3×6尺，要价250古德。第二种稍微厚一些，也比较硬，价格是400古德。第三种就是台湾常见的铁皮建材，相对坚固，尺寸为3×12尺，但一片要950古德。当地居民表示，一间民房翻修平均需要30片新板。目前慈济志工正了解实际需求，仔细评估安全性和采购数量，希望尽快为灾民重建一个遮风避雨的家。大爱新闻林国兴、吴伯勋，海地报道。